哦，有一只小狗馋死了，我就切个草莓。你干什么？切一颗蓝莓，好吧？那恰克也切一颗。嗯，蓝莓对眼睛好啊。啊，好香啊，吃的细嚼慢咽的小狗狗。OK， 想吃草莓，小狗狗。快给我吃。是不是馋我的草莓啊？小狗狗是不能吃草莓尖尖的，你知道吗？不要骗他们了。那好好，那这个屁股给你知道吧？屁股给你吃。你咬呀。草莓屁股也太大，那我把这个剥下来给你吃。那 OK。狗狗，给你也吃一个好不好？咬，不爱吃。你是不是买的酸的草莓？家狗知道酸草莓吗？啊，不好吃。啊，有劲有劲有劲，大口咬家狗。家狗喜欢吃小口的。那家狗，爸爸帮你切成一粒粒的吃，好不好？我们是精致的，这么精致的，喵喵喵，你自己吃。OK。一整个的不会吞。喵喵喵喵喵喵喵。小狗怎么吃成两块不吃啦？哎 ，OK OK OK OK， 哎，一会儿我也给你吃一个，好不好？你不要那么心急偷吃别人的呀。啊，给你吃，给你吃。哎，我靠，等的急死了。这样，爸爸帮你把地剥了吃一个，地不能吃啊。好不好？哎呀，一整个，一整个，我快吃，大口咬，咬，不会咬，跟恰口一样。切，切到草莓尖尖了。甜吗？我看。那我靠，比恰口会吃多了。哇，切得津津有味，切到耳朵都往后飞呀、啊。好啊，那给你吃。你看，一整个叼走，我呦呦，哎呦，哎，这家里乱七八糟，吃完了吗？我看，很想吃，眼睛盯着草莓、嗯，很想吃，再来一个，很想吃，再给我吃一个，那恰狗也只吃了一个呀，那恰狗我再喂一个，嗯，那再吃一个，呦呦呦，抢走了要呗。爱吃死了，爱吃死了草莓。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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